台中市傍晚发生了严重的车祸，一辆货柜车在行经沙鹿区向上路自强街口，疑似因为刹车失灵追撞前方的24辆汽机车，造成了三死五伤的悲剧。监视器画面中肇事的货柜车完全没有刹车迹象，失速冲撞前方汽机车，现场一片混乱。车祸现场，一辆辆汽车扭曲变形。四号傍晚下班尖峰时刻，一辆货柜车行经台中市向上路自立街口，疑似刹车失灵冲撞前方车辆，两名机车骑士当场惨死，一名女伤患送医不治，还有五人受到轻重伤。我本来是骑中间，看到不太对劲，我就慢慢往旁边骑，等到发现听到声音的时候，车子已经那个红色那台那个货柜车就已经蹦蹦蹦蹦蹦蹦就已经下来了，不知道突然怎样就是被推撞了，然后就偏过来，我就马上下车。行车记录器拍下事发当时，现场有两辆连接车发生擦撞，停在路口。下一秒钟，拍摄车辆从后方被撞击，接着又跟蓝色休旅车以及白色轿车全部撞在一块。研判应该是一起二次车祸的事故，那可能因为车辆比较大，然后它一个瞬间的发生，造成后面因为该处是属于一个下坡的路段，而造成这个多数的车辆都闪避不及，然后发生这起严重的交通事故。警方在现场拉起封锁线，厘清详细的事故原因，但当地居民表示，向上路自立街口因为是下坡路段，三天两头就有车祸发生，要如何阻止再传出相同悲剧，台中市政府恐怕得多花点心思。 UDN TV 苏木春、邱君燕台中报道。